大家早上好，这个今天外边绝对是晴天，因为什么？我知道是晴天。昨天晚上刮了一晚上的风啊，就是我们帐篷第一次迎接大风，看现在还在刮这个风。这个有个什么不好？我昨天晚上我才知道，哎，这个刮风啊，它这个扛风还是相当稳的，就是。因为我们加了这个侧壁柱以及那个支柱啊，就即便没有打这个地钉，它只是这个帐篷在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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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响，然后车会被这个帐篷拽的左右摇晃，就是我整个睡在车上，比平时有大风的时候晃的还厉害。哇，给我昨天晚上摇的呀！现在这风还没停呢，所以我们今天得想办法把这个地钉搞一下防风，因为这两天可能都要刮风。等会儿我们起来要把这个防风搞一下。我的天，你后来这么乱吗？收拾叠被起床。我之前很担心这个帐篷的防风啊，就是没有地钉的时候，但是现在发现还可以。因为它毕竟有重量压着，这就是这个遮阳帘帐篷的抗风的优势啊，它是可以靠重量，就扛那种小风，但是扛大风呢，还是需要地钉和那个绑带。可以，我们等一下想办法给它绑一绑。我们现在去遛小狗，丢垃圾。我们已经把防风带拿出来了，他们俩吃完饭，走，这就是那个防风带，帐篷配的。走，看。哎呀，等等，我给你拿。捡屎的，千万别拉啊，别拉。扯张纸吧，今天。走。你老过来。奥斯卡这边。绳子掉了，它正好拉屎。不行，这白天的风啊还是很大，一会儿就是一股一股的，突然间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决定要把绑带绑上了。你看，它主要是摇的车晃，别的就还好。哎，这样进去。哎，谢谢。你看，我们把它不是这样子的，是这样子穿进去。它原装配的一个卡子，所以我们不用这一节。原装位它这儿是有卡子的。我说嘛，原装位怎么能不匹配呢？对，然后我们把地钉呢。定到这个位置，它这个地钉是十分强壮哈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是手绳套着吧，还是碍事儿啊？好，套进去之后呢，我们把带子绷着。看到我们得往侧边钉一钉，太拉太紧了，这样的话，钉到这个位置近一点稍微。好，绷紧，这样侧边一拉就很结实了。它带的这个配件啊，它是给侧边勾这边的，但是我们现在暂时不需要
这样勾，我们只需要左右勾就行了。那个对于我们来说是没有用的。所以看一下这个头取下来行，这一节是没有用的。弹簧，走。那这边就比较方便了嘛，钉在这边就可以了。好，卡好。因为它是可以拉的嘛，所以我们这个地钉呢钉在什么位置并不重要，但是最好还是贴着砖钉，这样的话比较更稳固一些。我们还要做个角度吧，前边转。好，弹簧勾着，这边勾上，可以。然后我们再把这边再收紧，主要是转的有点厉害，稍微拉紧。好，可以。所以呢，有了这个绑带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心的出去了。昨天晚上给我晃的呀，这个已经够坚固了。因为这边地上是没办法钉那个钉子的，只有两边拉，也正好这个风是从这边或者这边吹。我们重新把这个砖头压一下。看昨天晚上风有多大，把砖头都刮着带走了。搞定。现在去忽悠老徐去，忽悠老徐去，因为我跟阿挺要去水库去钓鱼，看老徐要不要去。毕竟老徐昨天钓了一条大鱼，今天应该很大瘾。大白大白，老徐要不要去钓鱼？水库啊？去水库，要不要去水库钓鱼？水库在哪里啊？有点远，可能有个几公里吧。没，啊，打过去。有个几公里可能。我们走过去。走过去的那个谁，阿挺过来开皮卡吧，带怎么过去啊？去那个大水库。不准放开。那可以。别让他扑，别让他扑，别让他扑，教育他。不可以扑，太重了。可以啊，钓呗。我就知道。也不行。不可以扑，老板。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漂亮。太激动了。吃完中饭去呗。吃中饭咱们。过去。阿挺现在正往过来走的呢。你就带一个凳子。这个凳子。我给你找一个杆架。杆架。让你把杆正好架着嘛。他那是有吊台的。他那有那这样的，这样的是不是？没有遮阳的，就有个水泥台子是平的嘛，不是让蹲在土上太脏。可以有个吊台是吧？对，我先看看。肉总去不见？肉总厂家了。好，我们准备好带着东西，就带一个椅子，然后带根竿，带个鱼护就行了。今天万一要是钓上鱼的话，回来晚上我们就可以吃鱼了。没人吃主要是。把小狗先安顿一下。要装车了，现在带的东西比较少，只带了一些必须要的东西。
吊椅啊之类的。哎呀，山猪。这包是手拿的，多少这个啥包谷山吗？嗯，打窝的吧，粮食。绝不空军。谷杂粮，绝不空军。然后饵料用的是一款不空军的饵料，我也买了，是吧？我也买了。画质这个还可以。